在过去可能大家会觉得，这个疾病临不到自己身上嘛，所以都觉得没什么关系。等到老的时候呢，这个主动脉瓣膜就开始出问题了啊。50岁以上，大概50%，就是一半的人都可以听到心杂音。那个心杂音就是瓣膜狭窄的声音啊。我们10几年前开始，我们有经导管的瓣膜手术啊，那这个解决了很多人的问题。对这个逆流的这种情形呢，这几年开始也逐渐的发现用这种导管来做可以成功的，虽然还不普遍，但是一个开始就代表后续还有更好的发展。今天呢，这个研讨会呢，我们就请我们的几位专家在这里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不管是用外科开刀的方式或者导管的方式，适合哪些患者怎么做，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一些知识。把心脏化作一个这个左边跟右边，那右边呢是这个我们叫静脉血液，左边是动脉血液。左边的心脏就是把血液打到我们的全身脑部啊，这个肝脏、肾脏。主动脉跟这个我们的左心室的中间呢，它有一个瓣膜，叫做这个主动脉瓣膜。我们的这个主动脉叫做瓣膜漏水，或是这个闭锁不全呢，有先天式的，也有这个风湿性的。主动脉的逆流或闭锁不全呢，就是它的症状会跟我们的温水煮青蛙一样。它一开始呢，它是没有任何症状，它就是一点一点的漏，就跟我们水管一样，那个阀门坏掉了，然后它就一点一点的漏。等到漏到很大的时候，有症状的时候呢，才会有一些比较严重的症状，包含说我们的这个呼吸困难，有一些人就会觉得这个走一走运动爬楼梯的时候会胸痛，然后尤其是这种主动脉反流的逆流这个闭锁不全的患者呢，他心脏它是一个做白工的状况，所以动一动呢，他就非常的疲倦。为什么要闭锁不全，要控制血压？因为呢，我们血打出去以后，如果血压越高，它逆流回去心脏的程度越大的时候呢，那么心脏扩张的这个程度会越高，这样子。刚刚说那个洗牙之前会怕细菌会跑到血液里就要吃它这个药要怎么啦？我们一直要强调这个事，假如知道你有中度以上的逆流或狭窄，那你假如要做这个事，你就赶快回过头去找你的心脏科医师，他就会替你做准备。关不紧的时候，这个血就会打出去又回来，前进3步，后退2步。所以在舒张期的时候，除了接受左心房流上来的血之外，主动脉的血也漏回来。那这个时候左心室就被撑大了。那就像我们吹气球一样，刚吹放掉气球弹得回来，再吹放掉气球还弹得回来。吹久了以后，你放掉看到这个气球松垮垮的。在气球我们讲弹性疲乏。那在心脏的话，我们就讲心脏衰竭。金属瓣另外一个问题是一辈子需要服用抗凝血剂。所谓抗凝血剂，就是让血液不凝固，它是好的东西，但是当你不小心的时候，它就有可能过量或者量不足。过量就有可能脑出血、肠胃道出血，量不足就可能产生血栓，血栓跑到脑袋就脑中风，跑到肠子就肠中风。组织瓣可能就是用3到6个月的抗凝血剂之后，可以改用稍微比较轻微的，像阿司匹林、搏击类的药物，生活上就比较不受限制了。但是组织的东西，不管猪或牛，时间久了，它还是会坏掉。平均大概10到15年，不同的组织瓣它使用的年限不太一样。那因为科技的进步，现在瓣膜坏掉了，因为这里已经有架子了，可以用导管送一个支架瓣膜卡在这个架子上面，用一个新的瓣膜来取代它。主动脉瓣膜逆流可能出现的症状都比较晚，所以大多数人在早期完全没有症状，或者是症状不明显。早期比较轻的时候，当然只要追踪就可以了。那有些人像感染性的心内膜炎，它是突发的，短期间造成这个瓣膜破坏，这个严重的逆流有的时候会大到心脏没办法承受。这种急性的重度逆流通常症状都非常严重。慢性的逆流，当这个逆流呢逐步越来越严重，心脏呢刚开始还可以代偿，这个阶段叫做温水煮青蛙，病人不见得有明显的症状。你跟他谈说，你逆流相当程度要不要考虑手术？这个时候
答案一定是 no。可是要提醒大家的，千万不要进入这个阶段。也就是说，心脏因为大量的血液回流，胀得饱饱的，像气球消了风泄了气，终究心脏衰竭而回天乏术。要想尽办法精准的抓到手术的时间。你如果对于手术有相当的忌惮，那我们就抽个血看看这个心脏衰竭的指标了。这个已经今年经过20几年的验证，指标越高的，比正常值高的倍数越多的，它的预后就越不好。由于主动脉瓣膜闭锁不全造成逆流的原因非常多，所以开的方法也各有不同。但是问题是，这些开刀的治疗呢，适合健康状况比较好的患者。院长开宗明义的时候就讲，有一些病人实在是年龄太大，共病太多，他没有办法接受开心手术。那我们现在在医疗上的突破，就是希望不管是用手术也好，或者是用导管的方式也好，能够改善这个预后。所以新一代的瓣膜，它的设计正在改变我们这个治疗方式。这个脚架呢，张开了以后会自动找位置，它固定好了以后，里面就有一个预备好的瓣膜会自己张开，那夹束就不会跑掉。这个是个很聪明的设计，它可以不用考虑有没有钙化，这样子能够做到的话呢，就能够把这个主动脉逆流的情况解决。传统的治疗在可以拉得回来的阶段，还是开胸手术是首选，但是并非人人适合。那经导管的瓣膜治疗置换提供了一个新的可能。那如果说狭窄的人，你那个瓣膜置换之后，对不对？是不是逆流就不会发生？反过来说，如果有逆流的话，你那个瓣膜装了以后，大概也不会再狭窄。我不知道这个问题周不周延啊？是不是这个概念？各自解决不同的问题。狭窄的病人里面架一个瓣膜以后，狭窄的问题就解决了，因为它毕竟是生物瓣嘛，这个组织坏掉了，它才有可能再发生新的逆流或者是狭窄。那如果原先是逆流为主的，你如果这个瓣膜装成功了，它的逆流的问题就解决了。